你想要做？你应该趁即马个代志经常讲出来。各位，我叫洞队是冤大头，我开始做审判。 他们跟我去的，是唔知影代志真相，煞乌白乱讲的，心的。无彩啦，我才真心哦，希望讲，互你一个完美的婚礼。搁特别来拜托我，替你超场地。结果你嘞，你说真心换绝情，唔知感恩两字要安怎写，搁对于栽赃抹黑。我哪有抹黑啊？ 伊就生气，这人家出声。伊不爱出声是因为伊无希望你的婚礼变作是笑话。各位，自头到尾，晶晶伊拢无勾引我，是我来追求伊的。你啥物时阵嫁伊的？对啊，真的是，你倒是嫁伊的。各位记者朋友，我知影大家拢有真侪问题啦，啊，不过我若希望讲大家会当手洗也好关，唔当互我的感情拄开四年就见光死。 啊！今日会甲大家讲这话啊，上主要是无希望讲大家去互这个哇，穿甲袂顺啊，白雪公主。啊，不过心肝却比巫婆搁较浓毒的查某去互骗去啊。我嘛相信讲，各位记者朋友，你会写出专业、上好、上正确的报道。多谢。徐晶晶到底是有啥物分数？我甲你袂较是非不分。是非不分的人是你好吧？哎呦，看你安尼啊，我真正哦。 开始替你今日的神龙感觉可怜啊！我是公主老君嘞，你敢要参加？当年在伊甲我当初的男朋友手走的时阵，我就是朋友。哦，感谢大家，嘛请大家吼，唔通做电灯泡，我会当甲这位美丽的小姐好好约会。晶晶，请。 你想要去哪里耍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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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是的啦，拄则心机讲的拢是真的，我确实是条哥要嫁给有钱人，安尼才会当救阮家，救阮爸的事业。不要紧啊。 我知影你嘛是为着恁兜的人嘛。多谢你，多谢你伫个记者会互我面子。虽然讲一开始我才经历，确实是超过伊的，啊，不过经过这段时间，也是真心去改掉你啊。你伫个礼服店替我解围，讲出你对我的了解，啊，搁有伫个记者会，你对我的包容。 安尼一再无条件的相信我，我真正就感动的。原来你对我的真心，让我感觉我对你的自私，才有底子。袂啦，你莫安尼讲啦。其实你的想法，你的好心，我拢了解啦。其实我嘛是同款啦，为着要趁钱，为着要保护家己厝内人。 我嘛是讲白菜去欺骗啦。其实一开始我知影厝内破产的时阵，我嘛感觉足怨叹的。不过后来，伊拢被互我重新拄着你，互我熟悉你的善良、你的温柔。我感觉我只是人所有的好运，拢用伫个重新拄着你。嗯，那是真实的。 我就会当家斗相共啊！你安尼甲我揽掉的是啥物意思？
你想咧？我也歹想，你家己甲我讲。嗯。哎，大家看到我拢一直讲，紧错啊，紧错啊，紧错啊！啊，即摆呐，等到你家己来拍摄啊。这伊无同款啊。嗯，我是想讲，既然即摆记者个大众知影，啊，那呢不如咱讲看卖好不好？咁真实嘞，你袂后悔？我是今日到时阵后悔，人会是你啊。我才袂后悔，我是真心介意你，我介意的人就是你。那呢，咱就交往看卖啊。那是安尼，当让恁爸的生意哦起死回生，免阁破产啦。安尼讲起来，我嘛是会当让甲你斗相共。啊，不过，无也不过，咱交往。为今嘛开始搞哦，你总算是愿意跟我做伙啊！今仔日是咱交往的头一天，我要翕相。大家，第一，一。哎，我无你搞我来，这是要创啥啦？你拢无爱接我电话啊！我无你啊，你来接我，要哪甲你见面啊？哎，你最近嘛想袂乱，我唔答应你啊！我未去扣着迄徐晶晶，啊，结果咧，你直接跟伊谈恋爱哦，搁某一个新闻母才大条着。你敢知我真正用心良苦？我安尼做上主要是为着要业界老夫人欢喜啊！一家老夫人啊，伊就足无希望讲叶世成一直为着已经过往去的某咧艰苦啊，所以若是我都找着新的对象，哎，老夫人就欢喜，就会甲大业集团哦交叶世成咧。啊，无你想啦，啥个愿意吼甲集团的贷款啊，交一个逐工拢咧想某啦、失志的人的手头？我讲对无？对吼？对，对嘛吼？哎，唔对唔对唔对，哎，你咪甲我假公济私哦？我哪有啦？等到不是我来讲，我来讲啦。你唔通咧，逐工哦一直招我出来啦。最近你古仔拢咧跟踪我，咱两个做伙万一来去互翕到，迄就真正害啊！你之前董事会时阵就反背我，讲到真好听啦，是为着要让业界人信任你。嗯。啊，即马谈恋爱啊，啊，佮讲要让业界老夫人欢喜，才会当得到迄贷款呢。嗯。好，那呢？我相信你，无要挃的物件，你甲我提过来。我唔是安排你去甲人谈恋爱啊！那你是要谁先笑我厉害？厉害呢？我也知影你要挃啥，你唔要用做用讲的，你是要厉害哩。我要挃大业集团机密情报，你这若提好啊，我就相信你对我是始终。无可能，我才打开嘴呢，你又甲我拒绝。无，我来先听我甲话讲完嘛。我讲无可能，那是因为我做袂到。哎、欸，我想，我是一个本神啊呢！那办公室我无坐甲一天啦，集团内边业务我根本我啥拢唔知啊！我哪知影你讲的什么情报啊，什么是机密，我根本就看无，好不？你万行代志拢有借甲人提呢，我真正感觉你是甲我装笑，我真正无甲你装笑的啦！哎、欸，你敢知啊？我的桌顶啊，逐天的物件，吼、哦，坐到那山的啦！哎、欸，内边那什么合约啦、资料文件。我袂想来看天书，根本就看无啦。好啦，无安尼啦，我直接吼摸一堆给你啦，啊，你家己选，家己拣，你家己看，安尼好不好？不要紧啊，无你真正按算讲要摕一堆粪扫我。无啦，我哪敢？我真正看无嘛。啊，我摸来，总共内面吼真正有你讲的什么哦，机密啦，吼，安尼算好运啦。啊，无你是哪么怪我哈？无，你即马什么拢卖怪。你只要按照我所讲的去做，我家己有我的办法去摕到我要挃的物件。哎，咱借问一下吼。你头讲你想到办法，就直接总来叶志成的办公室家己找哦。我你勒嘞，我安尼想过危险呐，万一去我发现哦，我改做叶志成的代志，真正会变空啦。啊，你搁徛伫个遮，
去问下到顾咧啊。哦，哎，等等等等，这电脑内底档案都有输密码，我安怎开？嗯，我哪知？伊个之前的电脑无你家己问伊用。哼，我当然嘛知爱用密码，安尼你唔知啥拢听？安尼有甲电脑砸走，转来再找人破解。呀呀呀呀呀！你嘛小拜托，别硬啦！叶志成全部物件拢在这台电脑内面，啊，万一叶少峰、叶少强伊要偷资料，我啥拢提袂出来，我是要人交代啦。好紧啊！你来这戆啊！你不要讲电脑派去提修理哦。我讲你哪在戆？你小拜托一下吼，这么大的集团的资讯部有偌济人啊？电脑内面拢机密，哪有可能送出去外面修理啊？叶志成无可能安尼做的啦。你不是讲你连一间办公室拢唔捌坐过，那现在雄雄变个这了解？这是做编程的基本常识，好不？为你电脑你袂用提走。你电脑无我提走，就表示你心内有鬼。我跟你讲哦，你阿妈我吼继续接受叶志成，电脑袂用提走了，我找人吼破解密码。鬼！你袂用提走你？哎呀！这！哎呀！哎呦！赢了！你们两个走啊！你们哦哦哦哦！你们跑，我带你走进去了。你想要洗光阴照哦？阿达伯带叶少强来，先给你拍个明明白白。外国来。清洁人员哦，都计较闲的啦，没用英帅。你跟我对脸怎？我刚才你就是赶到位，啊那无。伊讲伊会搁再来呢，你那只二号摆啊，啊你当安尼又在意哦？啊，嘛干那会当安尼啦，啊无只看书办事好啊，吼。你对我来，我无要跟你讲。来等下。我问你，你甲曹青到底是安怎？啊，你唔是拢已经知影？我知影你两个的秘密，我嘛会当陪你做伙面对。啊，不过你爱甲我讲你对伊的态度，我唔才有法度甲你做伙。啊，我对伊什么态度，你唔是拢看到？我就敢那看到恁两个人哦，趴伫个碰椅。你甲我讲，你讲你要跟我做伙，敢是真心的？还是讲，其实你介意的是伊，我只是幌子？你在讲啥啦？你讲我介意曹青，这有可能啦？啊，这就是恁两个人不能说的秘密啊！一直跟你勾勾搭，你搁不爱反抗？假使讲哦，你真正介意，安尼我……所以你讲你知我的秘密，就是我。我甲曹庆，阮两个感情的纠纷哦。对啊，伊阁一直警告我，讲我袂当妨碍恁两个，阁讲要甲我拄掉。而且恁两个哦，讲话哦，拢足歪足暧昧，我拄则阁伫咧碰伊顶关。哎呦，我无你想法对去啦，我甲曹庆我。当然啦，啊，若无想怎你这么牛伊？你是大业集团的继承人呢，想怎让伊对你安尼高高低？哈？还是你有啥物把柄在手头，伊才会安尼威胁你？嗯，是啊，我确实有把柄在伊手头。敢讲是恁两个人就甲伊自拍啥物影片，还是啥物相片？啊，还是讲你有啥物癖好啊？无啦。